大家好，我是皮可熊 Pink Star 甜心大使程香，和大家分享我最近喜欢的水光唇釉，就是我嘴上涂的这支皮可熊泡泡唇釉。看，刚涂上就超水润，光泽感超强，嘴巴看起来很饱满，水嘟嘟又有光泽感，就像泡泡在阳光照射下一样，剔透光泽，很有青春的那种明媚的氛围感。想涂出波波唇妆效的熊宝们，我强烈安利这一支哦。皮可熊能做到在涂抹瞬间就有满满光泽感，嘴巴有那种自带打光的水光通透感哦。手残党或是小白都能轻松 get 波波唇，皮可熊不愧是唇釉玩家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话可以到 Pink Bear 旗舰店 get 同款哦。 Pink Bear Pink Me， 这个春天和我一起做闪耀的唇釉玩家吧。